我进来的感觉它不算太繁忙，不算太大，但是呢我刚刚看了，我去放了书包，我刚才看了呢，它的免税店的价钱不算是最便宜的，它的免税店还蛮不免税的。我这一趟旅程从Amsterdam 荷兰，布达佩斯的机场，匈牙利的布达佩斯的机场，和这个机场比起来，这个机场布拉格的机场算是免税店卖的酒跟香烟是最贵的价钱。我现在是去阿姆斯特丹转机回吉隆坡，那如果我买的话，我肯定会在我转机的时候在荷兰的机场买吧，肯定不会在这里买。这里飞过去一个小时40分钟，小机场，但是很干净，不会太多人，也不会太拥挤，感觉蛮好的，跟布达佩斯的机场比起来没得比。布达佩斯的机场完全是 chaos 混乱。有机会的话，建议大家不要去布达佩斯的机场转机或者搭飞机。我回想起来，我宁愿搭巴士从布达佩斯去布拉格，还有风景看呢。Duty free， 人蛮少的，感觉蛮舒服。Lounge 的地方在上面，等下带大家去看有 Victoria's Secret。前面一辆古董车，这里有辆 Skoda 做展览。真的太便宜了，一早喝到现在，对不起，因为买太多了，不想浪费。很红啊，我的。有间咖啡，开辆古董车。还有一个电灯柱，那里是下西，
我看到好多红酒哦，捷克人是全世界喝酒最多的民族。这个是 relax zone。